一位漂亮的女大学生被警察给绑架了，然后呢，当做礼物送给了市长。女孩遭受了残忍的虐待之后死于非命。这是发生在菲律宾的真实案件。事情曝光之后呢，引起了民众的强烈抗议。很难想象，表面上令人尊敬的市长，实际上是一个草菅人命、无恶不作的魔鬼。大家好，我是海岩，今天我们就来讲述一下这个案子。案件的受害者有2名，艾琳和艾伦，两个人呢都是菲律宾大学洛斯巴尼奥斯分校的学生。艾琳当时21岁，主修农学专业，还有2个月呢就毕业了。艾伦比艾琳小2岁，两人是非常要好的朋友，经常在一起读书、学习、聊天等等。1993年6月28日，艾琳和艾伦两个人放学之后一起到学校附近的购物广场里。晚上8点左右，两个人从购物广场里面出来。艾伦打算呢先开车送艾琳回宿舍。艾伦的车是一辆白色的丰田厢式货车。就当两个人刚刚上车，远处来了一辆警用的救护车，停在了他们的旁边。救护车上总共是8个人，从车上下来了4名男子，其中2人手里还拿着枪支。4名壮汉很快就将2名学生给制服了，并且将2人扔到了货车的车厢里。然后呢，驾驶着艾伦的货车和那辆警用救护车一前一后的离开了停车场。那个停车场里没有摄像头，在挣扎当中，艾伦的钱包掉落在那里。除此之外呢，没有人知道2名大学生刚刚被绑架了。艾伦的车是介于货车和汽车之间的混合动力的车，后面的车厢空间很大。艾琳和艾伦两个人被扔进了这辆车的车厢，两个人呢都被绑着，心里是非常的紧张。他们两个人只是涉世未深的大学生而已，也没有什么仇家，更没有钱，根本呢就不知道对方为什么要绑架自己。2名大学生不知道的是呢，这些人早就盯上了他们，准确的说是盯上了艾琳，因为艾伦和艾琳一直在一起，为了不走漏风声呢，所以只能将他一起给绑架了。而他们绑架艾琳的目的呢，是要将艾琳作为特殊的礼物送给市长。大约过了半个小时之后，车子来到了一个私人农场。车子停下来之后呢，艾琳被带进了一栋豪宅，房间里面走出了一名中年男子。这是一名看上去就有着上位者气质的男人。艾琳看到对方之后呢，非常的惊讶，因为经常在电视上看到这个人，他就是市长桑切斯。安东尼奥·桑切斯1946年5月10日出生于拉古纳省，案发时47岁，担任卡拉万市的市长。这位市长呢，他非常注重自己的形象，经常整容，永远留着这种乱中有序的像拖把一样的发型，穿着白色的衬衣。这2点呢就成为了他的标志，同时呢也是别人嘲笑他的地方。桑切斯呢有着自己的私人武装，利用自己的权势非法经营着属于他的赌场，可以说是有权有势。在个人生活方面呢，桑切斯是有家庭的，妻子叫伊迪塔，另外呢还有3个孩子。除此之外呢，外面还有很多的情人。这不是别人说的，是在一次采访当中呢，桑切斯自己当着妻子的面跟记者说自己有很多的情人，完全不顾及妻子的脸面。那么市长桑切斯为什么要绑架一名女大学生呢？1993年的夏天，因为大学要成立了校报，品学兼优的艾琳就作为学校的记者采访了这名市长。从那时起呢，桑切斯被艾琳的美貌所吸引，一直对这位漂亮的女孩念念不忘。于是呢，让8名手下绑架了艾琳。而这8名手下全部都是警察，其中1名呢叫乔治，他呢是卡拉万市的当地警局的副局长，同时呢他也是市长桑切斯的爪牙之一。他们将艾琳绑架到了市长桑切斯的农场。桑切斯看了旁边的艾伦，他问这个年轻人是谁。其中1名绑匪说，抱歉老板，他们一直在一起，所以呢我们只能将他也一起绑了来。桑切斯并没有生气，点了点头，然后将浑身发抖的艾琳拖进了另一个房间。在这个房间里，艾琳被折磨了几个小时，而艾伦呢被带入了另一个房间，和他在一起的还有那8名绑匪。为了找点乐子，其中的6人开始殴打艾伦，下手非常的狠，就是往死里打的。因为他们知道，为了掩盖消息，事后不可能让艾伦再活着的。这名19岁的男孩被打得浑身是血，蜷曲在地上，眼看不能动弹了，人已经被打休克了。这些人呢，这才停了下来。他们一边看电视，一边等待着老板的命令。
直到第二天的凌晨1点左右，桑切斯的暴行这才停止，从房间里面走了出来。他只穿着那件白色的衬衣，下身什么都没有穿。而艾琳仍然被绑着双手，白色的短裤已经被丢掉了，只穿着内裤，头发凌乱，在那里不停地抽泣。桑切斯对8名手下说：“你们的礼物我很满意，我已经完事了啊！这名女孩现在是你们的了，你们想对她做任何事情都可以啊。对了，那名男孩怎么样了？”手下赶紧去接话说：“请您放心，我们会做得非常干净的，不会留有后患。”随后呢，他们将艾琳和艾伦一起就扔进了艾伦的那辆丰田货车的车厢里，然后呢，救护车和货车一起开出了农场。在救护车的司机的角度可以看到，前面的货车车厢不停地晃动，应该是艾伦清醒之后呢，做了最后的反抗。随后一声枪响，货车停了下来。艾伦中枪之后被拖下车，扔到了路边的草地上。为了保险起见，绑匪对着艾伦的头又补了一枪。这名19岁的大男孩经过一番非人的折磨之后被残忍地杀害了，而目睹一切的艾琳心里是十分的绝望。他重新被扔进了车厢，车辆继续行驶，直到行驶到一片甘蔗地里。在丰田货车的车厢内，他们开始对艾琳轮流的施暴。艾琳满眼泪水，不停的求饶。只有2名男子因为受到良心的谴责，没有参与这次禽兽的狂欢。直到这些人发泄完之后，一名男子拿出了手枪。艾琳跪在地上苦苦的哀求：“你们已经夺走了我的身体和尊严，请饶我一命吧。”而对方无动于衷。他用一块脏抹布塞进了艾琳的嘴里，然后用枪抵住艾琳好看的酒窝，扣动了扳机。这名仅仅21岁的女大学生被残忍的杀害之后，被扔在了车厢内。8名绑匪并没有清理案发现场，而是坐上警用救护车扬长而去。在路上呢，他们还回味着折磨2名大学生的过程，对于他们来说，就好像是玩了一个有趣的游戏一样。第二天，也就是6月29日上午6点30分左右，警局的副局长乔治叫上了其他4名警员，一起执行了所谓的搜捕毒贩的任务。他们一起开着车来到了偏僻的路边，找到了艾伦的遗体。几乎同时呢，另一名叫博弈的警察也发现了惨死在货车当中的艾琳。经过法医的鉴定，艾伦总共中了2枪，一枪在背后，一枪在头部。凶手是在近距离开的枪，身上多处骨折和淤青，说明了生前遭遇到了殴打和虐待。而更惨的是艾琳，她被发现的时候呢，嘴里被塞了脏抹布，上身的 T 恤被卷到了肩部，内裤挂在脚腕上，身上有被烟头烫伤的痕迹，下体有撕裂伤，有大量的液体渗出，生前遭遇到了残忍的暴行，头部是被近距离开枪轰碎了头骨而死。艾琳的母亲来辨认女儿遗体的时候，根本就没法通过脸部来辨认，最后呢，还是通过脸部的有一颗黑痣和身上的一些衣服，才辨认出这是自己的女儿。可想而知，当时艾琳的母亲该有多么的痛苦。前面已经说过了，副局长乔治实际上就是凶手之一，他们只是假装搜捕毒贩，真实目的呢是发现艾琳和艾伦的遗体。当时是1993年，菲律宾的 DNA 破案技术还不完善，桑切斯和这些凶手们自认为完全是可以摆平这件事情的。在他们看来呢，在市长桑切斯和他们的运作之下，这个案子会成为普通的抢劫案和强奸案，最终呢会变成永远侦破不了的案子。他们将艾琳和艾伦的遗体送到了大学医院的太平间。有一天，一群学医的学生来到了这家医院学习参观，他们看到了这2具遗体，发现竟然是自己的同学。这件事呢，就很快在大学里传开了。2名学生不明不白的就这样死掉了，让学生们都非常的惊恐。不抓住凶手的话，同学们担心，下一个死掉的会不会是自己呢？一群学生就开始聚集游行，事情就越闹越大。在经过新闻报道之后，引起了全国民众的愤怒，惊动了菲律宾政府的上层。于是呢，派出了官员到卡拉万市来监督调查。虽然当地警局的副局长乔治是市长的人，但是呢，正局长卡诺是一个好警察。6月30日，警员奥莱向警长卡诺汇报了一个重要的消息。作为重要证据的那辆丰田货车29日被开到警局之后，就马上被清洗了。
这案子还没有侦破，重要的证据被破坏，这肯定是不正常的。清洗的人呢是一名囚犯，他声称是警察高层下的命令，并不知道具体是谁下的命令。另外，奥莱呢还给了局长卡诺一条白色的短裤，应该是属于艾琳的，并且说这是市长司机在距离案发现场很远的高速路上发现的。凶手呢不太可能杀害了受害者之后还将对方的短裤扔到那么远的地方，也没有必要。之后呢，这名叫奥莱的警员就失踪了，而奥莱呢就是那8名凶手当中没有殴打过艾琳，也没有强暴艾琳的那名警察。他很愧疚，但是呢，作为一名小警察，他也没有办法去反抗市长，只能悄悄的去帮助破案。后来呢，有村民在发现艾伦的遗体的地方找到了一枚弹壳，并且交给了警察。根据弹道分析发现呢，这名子弹竟然出自于一把警用的手枪，编号是773159。而艾琳脸部残余的金属碎屑也是出自于这把枪，而这把枪的使用者是警员路易斯。眼看着这个调查越来越深入，桑切斯这边呢有点慌了。为了转移调查方向，桑切斯他们决定找一个替罪羊。几天之后，路易斯和他的弟弟博伊在市长桑切斯的陪同之下来到了警局自首。2名兄弟承认是他们杀害了2名大学生，但是呢，他们是受人指使的，指使他们的人是艾伦的同学基特，而基特的父亲呢是一名菲律宾的将军，有权有势，而且呢名声不太好。这时呢，副局长乔治就说出了他的调查结果。乔治说，艾伦的前女友被同学基特给抛弃了，并且呢，基特动手打了艾伦的前女友。于是呢，艾伦和基特在学校里面就干了一架，打了一架，两人是有矛盾的。所以呢，基特利用父亲的权势，指使路易斯兄弟两人去干掉艾伦，而艾伦和艾伦在一起，所以呢，也就被灭口了。基特的父亲是权势滔天的将军，儿子被诬陷，作为父亲也很恼火，于是呢就动用他的能量去帮助调查，并且呢拿出了种种证据来证明儿子基特并不是幕后主使。于是呢，警长卡诺就决定对路易斯兄弟用刑。很快呢，路易斯和博弈2个兄弟就供出了市长桑切斯。而桑切斯的确有很多的疑点，因为这个艾琳之前呢采访过市长桑切斯，2个人是有交集的。艾琳的短裤呢是桑切斯的司机发现的，路易斯兄弟是桑切斯陪同下到警局自首的，等等等等，这都太过巧合了。当警察询问桑切斯案发的时间他在哪里的时候呢，他说呢自己当时在一个情人的家里。警察假装相信他的话，并且问他，你觉得谁会是幕后的指使呢？桑切斯呢毫不犹豫的就说，我觉得应该是基特指使的，因为他有一个将军父亲。警方并没有公开这个调查的进度，而桑切斯呢竟然和2个自首的嫌犯同时指认了同一个人，这就非常的可疑了。8月10日之前失踪的奥莱在马尼拉被捕了。根据他的供述呢，很快副局长乔治、警员维森、佐罗等其他警员都被控制审问。8月13日，桑切斯也被捕了。根据他们的供述呢，真相终于浮出了水面。6月28日晚上，副局长乔治和奥莱接到了市长桑切斯的命令，然后呢，他们开着警用救护车，先后接上了维森、佐罗、路易斯、博弈、帕皮特和市长的儿子鲍德温。乔治看人齐了之后呢，就说明了此次的任务是绑架艾琳，将这件漂亮的礼物送给市长。之后呢，就发生了绑架和谋杀的事件。8个人当中呢，奥莱和维森因为良知这2名警察呢没有参与殴打艾伦，也没有参与强暴艾琳的事情。之后呢，这2个人被转为证人，指控其他人。奥莱之所以之前会失踪呢，是因为在6月30日，他听到了同事说有人在案发地点看到了一辆警用救护车。作为司机的奥莱呢，怕被认出来，所以呢，桑切斯就给了他2000比索，让他去先找个地方暂避风头。之后呢，警方在桑切斯的农场内找到了艾琳的腰带，就是那条白色短裤的腰带。1995年3月11日，经过6个月的法庭审判，除了奥莱和维森转为证人没有被指控之外，桑切斯和其他5人都被判绑架、强奸、谋杀罪名成立，分别被判处了7项无期徒刑，每项呢是40年，也就是说他们需要在监狱里面待280年的时间。此外呢，他们需要赔偿艾琳和艾伦的家属1200万比索，相当于150万人民币。而桑切斯的老婆和儿子在采访当中坚持说，桑切斯没有做错任何事情，他们不会支付受害者1分钱。这家人也是真够绝的。
1999年8月29日，桑切斯因为另一起谋杀案被最高法院判处了双重无期徒刑，他需要在监狱里面至少要待360年，而桑切斯在监狱里一直不承认自己的罪行。一直到了2019年，也就是案发后26年之后，突然传来了令整个菲律宾人民愤怒的事情：前市长桑切斯因为在狱中表现良好，可能被提前释放。原本呢被法院判了360年，结果呢桑切斯在监狱里面只服刑了25年。消息传出之后呢，没多久就有一份53000人签名的请愿书被发到了网上，要求桑切斯为自己的罪行服满所有的刑期。艾琳和艾伦的母校的学生们举行了抗议集会，口号是让桑切斯烂在监狱里，谴责当局过于优待凶手了。后来呢，经过调查，桑切斯在监狱里面没有所谓的表现良好，而且呢，在监狱里生活非常的舒适。他被安排在一个独立的房间里，房间里面呢还有平板电脑和空调，只要你有钱，甚至可以买到特殊服务。桑切斯在监狱里做起了毒品生意，在一次突击检查当中，价值150万比索的违禁品在他房间内的圣玛利亚雕像里面被找到了。这一切曝光之后呢，2019年8月26日，菲律宾政府为了安抚愤怒的民众，宣布拒绝提前释放桑切斯，惩戒所的所长也被迫辞职了。2021年3月27日，桑切斯被发现死在了监狱里，终年74岁，死因无异常。好了，以上呢就是今天的所有内容了，感谢收看，别忘点赞，我们下期再见。